今天买了点骨头煲汤，这个骨头上的肉多了一点，把它剔一点下来。最抠搜的主妇又上线了。我家真的不是很爱吃肉，但是有的菜没有肉就不好吃，所以经常这样切一点下来。放点姜、生抽、盐、花生油给它腌制一下。剩下的骨头冷水下锅，放姜片飞水，煮出血沫之后捞出来清洗干净，放到砂锅里面。再准备一条胡萝卜和苹果，去一下皮，然后去一下核，给它切成块，放到砂锅里面去。放2片姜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给它煲着，然后再来处理一下其他的菜。今天买的是一只鱿鱼，这个鱿鱼有点大，有1斤多一点。把皮扒掉，然后清洗干净之后给它切一下。水烧开，放点姜片跟料酒，把切好的鱿鱼焯一下，不用煮开，直接烫一下，半分钟左右就可以捞出来了。锅里放适量的油，放生姜、蒜头炒一炒，然后把鱿鱼放进去。稍微翻炒几下之后放韭菜进去，韭菜也是比较容易熟的，炒几下之后就可以开始调味了，放一点生抽、蚝油、盐，翻炒均匀一下就可以出锅啦。鱿鱼是我家小朋友最爱吃的一道菜，又简单又好吃。再切点四季豆跟刚刚剔下来的那个肉一起炒。锅里放入适量的油，把刚刚腌好的肉放下去炒，喜欢吃辣的再放点辣椒，这道菜真的是特别的下饭的。这个四季豆一定要给它炒熟，放点生抽、蚝油和盐调一下味，翻炒均匀就完成了，一定要炒熟哦。起锅烧油，放点蒜来炒一个青菜，今天炒的是小白菜。有很多小伙伴建议我炒青菜加蚝油，今天就加了一点蚝油跟盐调味，真的特别好吃。青菜炒好之后，汤也差不多了，加点盐调一下味就可以了。简单营养的胡萝卜苹果骨头汤，又是简单的3菜1汤。每次只要煲骨头汤，我家的生活费就比较高。